女生，你非常享受在她面前祈求爱情，是吧？偶尔能够给你一点好，就像恩赐一样，你就会心里很舒服，是吗？也没有，我就觉得他有男人追你吗？除了他之外，有。有比他优秀的吗？有。为什么不选？我就觉得他对你哪儿好吗？他刚开始就对我。对，刚刚已经说了，不要老说刚开始。追一个女生的时候，既然要追，当然要好嘛。对你不好，怎么可能追到你呢？我就觉得他这个人说话比较直，没有那些花花肠子。哦，对，是比较直，就是明着告诉你，我不要你黏着我，你这个没用的人，那么懦弱，你不觉得他的那种直白对于你来说是一种不尊重和伤害吗？是。是啊，那你还喜欢这种直吗？我觉得他可能一个爱人对于你不光是要直要真，关键是还要真诚，这点诚意是对你的尊重。你说呢，男生？你内心是对他有点小小的自卑的，因为从外表形象上来说，他的追求者一定比你的追求者要多，所以你百般的打压别人，以此来抬高自己的地位。你哪那么多脾气啊，自以为自己是那个爱情的主宰者，自以为自己有各种各样的优越感，但其实你除了在最开始对他好之外，你后面你付出了什么呢？你从来不注重他的感受，你只注重你自己的感受，你只顾着自己发脾气，不管对方是否能够接受。这个女生从上台开始到现在为止，她基本上脸上是没有什么笑容的，因为在这样的一段你们交往的过程当中，你不断地以否定她的方式让她没有存在感，而来表现你自己的存在感，她没有生活的自信了，是吧？所以你今天一定要走啊，不走的话，那我只能说你很享受，如果你享受，那你就留下。但我认为一个人不管是爱到深处还是情到深处，始终希望自己的爱人是懂得欣赏自己，懂得理解自己，懂得尊重自己，就这样。